阿妈，阮倒来。你去洗鸡啊？是啊，阮洗鸡哦，洗规个煲啊。妈，啊，今仔日哦，拄好有时间啦，我就陪韵如吼去洗洗啦。啊，看啥物介意物件吼，阮就买啊。啊，你外口有食无？有啦，阮有食过啊。啊，你坐啦，陪阿嬷啉茶开讲。哦，好啊。哈，你有时间吼，恁两个吼都爱亲像今日共款啦，加享受一个两项世界，培养感情。恁这代吼，甲阮迄代吼无共款啊啦。啊，阮老的吼对婚姻吼，为头到尾吼拢毋捌换人啦。啊，恁少年的吼，较袂着就话离婚啦，甲婚姻哦当作是办公室啊。阿妈，啊，你讲我倒位去啊？谁叫你甲韵如最近定定冤家？其实吼，即摆的女性哦，比阮迄代吼加较幸福啊啦。因为吼经济独立，啊思想嘛愈来愈开放，讲要男女平等，想要争取家己的权益，这我是赞成啦。啊，毋过咱连外遇嘛甲人学哈，翁有女朋友，啊某就交男朋友，家一个家吼母甲无成家啦。哦，我实在看袂落去。阿妈，啊你今日怪怪呢？啊无代志，你也讲我遐去啦。哦，你提醒我，爱我甲韵如顾好对无？无啦，我是今日吼去用洗头啦，啊听到一寡人咧讲朋友的是非啦，非得吼，毋是查甫人交女朋友，就是查某人讨客兄啦，啊结婚咧要离婚啦，离婚咧搁要结啦，实在想拢无啦。阿妈，你放心啦，咱林家吼袂发生即款代志啦。我毋是咧烦恼恁啦，即摆社会进步，啊外口的诱惑吼比以前较济啦。我是真希望这社会吼会当倒退30年啦，环境较单纯吼，都有可能会有搁较济健全的家庭啦。那每一对翁仔某哦，拢会用像恁大兄大嫂安尼吼，毋知偌好咧。阿妈，讲我轻松的啦。好啦好啦。洪杰是去互律师怪去。是安怎是？哦，我是雄雄去想到明仔载要开会的资料，我未准备好，我即摆先来去公司一撮。哦。志文啊，啊，因为要加班，你毋着送伊去公司？啊，唔免啦，阿妈，志文陪你开讲就好啊。是啦妈，我陪你就好啊啦。啊，玉如伊加班咯，伊无甲我对伊身躯边啦。我先去公司啊。好啦，但不过吼，唔通伤过晚，较早倒去困的哦。阿妈，坐啦。阿妈，我知你真关心阮啦。毋过吼，玉如就是无解我在身躯边念条条，伊个性就是安尼啦。我嘛是好意啦，我惊你伤过无闲，无时间好好培养感情。你放心啦，我顶一站哦，我带伊去山顶行行的，今日吼去陪伊吼规下晡仔呢，互伊家己淡薄仔空间哦，不要紧啦。阿妈，我先把这物件吼摕去楼顶哦。哦。你今日开袂少哈？是啊，查某人心情若无好吼，买物件吼是用扫的呢。我伫一间店吼咧刷卡付小，已经伫后一间店咧看物件。啊，玉如那心情无好啊？这我嘛唔知影，啊我有问伊啊，伊就无讲啊。阿妈，毋就好佳走伫门口吼，去拄着伊，我有陪伊去，甲伊控制一下。啊若无吼，后个月小东来行来，我真正唔敢拆起来看。啊，你毋是甲伊约好两个人要做伙出去行行的？无啦，我是拄啊吼，转来厝去拄着伊啦。啊，我想讲吼，我下晡无代志啊，啊心情嘛无好，我就陪伊去洗鸡啊。哪会安尼哈？阿妈，是安怎？啊，无啦，我咧厨房咧炖鸡汤吼，啊火袂记关，我雄雄去想到啦。啊，你甲物件吼先摕起哩，我来看卖咧。
哦，好，安尼起来哦。韵如，你哪会？安怎？我袂当来找你哦。是你喂。韵如啊，哦，你甲我特别创啥？想到你无来，你即摆就敢来啊？律师伊无时间啊，我嘛是要得意的啊。律师是查甫的查某的，你是要拄仔对下晡讲到即马？律师是查甫的，人真专业，我当然是要好好共请教。共请教了，应该请食饭就爱请食饭，应该刷拖就爱刷拖。礼数是做了无够，人哪有可能甲咱斗相共？你看，我拄好转来尔，我啥拢无换，啊？韵如，你甲讲道理的好无啦？袂用的啦，你无来就是你唔对。好啊，你即摆呢出去出好暗。我感觉哦，我会当互你更较欢喜的。袂用的啦，阿妈这阵怪怪，我较早回去的。我感觉你根本就是来保护我的。无你即摆规气就甲我讲，我伫你的心内根本就是囥上尾位的嘛。你搁真好讲话哦，拢变做我唔对啊。好啦，我回去啊。这边是我最后一遍原谅你，后一遍若讲。我知。我即摆知影我会当安怎互你原谅我。好啦，我先回去啊。规台讲洪姐伫房间内底，啊，唔知休困未？袂当搁再生气哦。我知啊。韵如，啊，余院长，迄投资的金额，真麻烦你紧做决定，多谢你。妈，你哪会来？你搁问我，我才要问你咧。即摆拢几点啊？是啊，你人伫遮？你好。我拄则是伫咧公司加班呐，我发现有一个经验无清楚，毋则来找尹院长讨论。那是毋嘛咧遮？讲公事，讲我对方一个房间内底。讲公事，讲我对方一个房间内底。你即摆讲对倒位去啊？做你若无清楚，会去影响到我明仔载的会议。毋是我会念你啦，你是查某囡仔，行为吼，得爱较注意的啦。我家在囝是我看到的，啊若去互别人看到，别人会安怎想啊？会安怎传啊？我甲尹院长正正当当伫咧讨论公司，别人要看一个影生一个囝就准拄煞。你是阮妈呢，哪会对家己的查某囝遮尔无信任？阿妈，你莫误会啦，我甲韵如，阮真正是。你甲我点去！红姐，人讲半暝孙残，会讲你偷挂场啊咧，这话我讲几摆啊？你暗时伫咧公司加班，我拢希望你会当避免。你即摆有约来饭店找你，你是有够爱听你无？妈，红姐是我的顶司，请你甲伊讲话较客气的。伊若是你的顶司哦，就爱想讲要来保护你啦。你的名声若有拍歹去是要安怎？
伊搁外交替公司趁钱哦，就无法度弥补啦。红姐，之前我想讲对你讲话歹声扫，摕水果要来甲你回失礼，想袂到讲，互我才拄着恁两个，你哦，互我足失望的，你知无？你是讲煞袂啦？我甲红姐搁较清白，嘛互你白白无，你敢学啊？韵如啊，韵如，歹势啊，其实韵如伊是无希望我公司搁加走一撮，所以才会来这甲参详公司啦。我无想要听原因啦，我今仔日讲的，你上要听清楚。以后若我看到你甲韵如行我哦，我绝对袂原谅你啦。听秦安尼讲，红姐甲玉如嘛，毋是头一摆行伤晚，互人误会啊。连秦毋都咧怀疑，因两个是真正有问题哦。